Nano Banana Pro 来了，它有多强就不用我多说了，可以做到 4K 直出画质。把最新的 Banana Pro 变成 PS 插件需要多久呢？打开 ComfyUI 模板里免费的 Nano Banana 工作流，开始计时。第一步，删除多余的节点。第二步，双击输入 PS， 找到节点连上三根线。第三步 ，Ctrl 加 S 保存工作流，这个 PS 的 Nano Banana 插件就做好了。我们测试下，可以看到 PS 的图片和提示词发送到 ComfyUI 里面了。稍等一会儿，这个地球上的香蕉就出现在了月球上。下课。这个免费的 PS AI 开源插件，它既可以调用热门的闭源模型，如香蕉、Context、Midjourney、极梦 4.0 等，也可以使用闭源模型实现打字 P 图、抠图、移除、重绘、扩图、放大等功能。它可以把任何 ComfyUI 工作流变成 PS 的实用 AI 功能，比 Adobe 官方的收费功能还强。没有网络限制，没有硬件要求，只要你的电脑可以运行 PS 2025，都可以流畅使用。Windows 或者 Mac 都兼容，且支持本地或者云端运行。本期视频将会从节点安装、节点介绍、本地 ComfyUI 工作流变 PS 插件三个部分来进行讲解。AI GCTV 也在 Running Hub 里面部署了 AI 应用，方便大家学习 AI 技术。首先你得有一个 ComfyUI， 如果是 Windows 用户，我最推荐的是 ComfyUI 的官方便携包和秋叶整合包。这里以 ComfyUI 官方便携包为例，截止目前最新的版本是 0.3.68， AMD 显卡就选择这个文件包， NVIDIA 显卡就选择这个文件包，直接解压到任意全英文路径即可。这是我安装好的 ComfyUI 整合包，这里面必备的节点有这么几个： ComfyUI Photoshop， 这是 ComfyUI 连接 PS 的节点， Rec3 Comfy 需要用到它的组切换功能，后面会讲具体用法； ComfyUI RH API Call， 这是调用 Running Hub 算力的节点，其他的是我建议安装的一些最基础的节点。由于我推荐的这个节点是原作者 Nima 在 Discord 发布的内测版 V2.0.49， 没有在 GitHub 里正式发布，所以需要把这个自定义节点解压到你本地 ComfyUI 的 Custom Nodes 里，然后安装依赖。找到你的本地 Python 路径，我这里用的是 ComfyUI 官方便携版，复制好 Python 路径后，再回到你的 ComfyUI Photoshop 节点，输入 CMD 回车，在命令行输入这串代码，回车正确安装好之后，就把这个窗口关掉。再来到最外面一层目录下，如果你是 NVIDIA 显卡，就选择 Run NVIDIA GPU.bat， 否则就选 Run CPU.bat。ComfyUI 端的所有准备工作做好后， PS 端的准备工作就会相对简单，把这个文件夹复制到 PS 的 Plugins 文件夹内就可以。需要注意的是， PS 的版本不能太低， PS 2025级以上都可以，最新的 PS 2026V 27.2 经过测试也可以正常运行。建议使用 Chrome 浏览器，避免出现连接错误。ComfyUI Photoshop 节点最常用的有这么几个，全部可以用双击输入 PS 找到。 PS Images 相当于工作流里面的 Load Image， 导入图片的意思。 PS Strings 相当于 Text Encode 里面的 Prompt， 也就是提示词。 PS Seed 相当于采样器里面的随机种子、固定种子。 PS Slider Float 可以设置开始和结束的数值，以及每一步的数值，最常用的是设置成0到1，相当于采样器里面的降噪值。接下来就是连连看的时刻，把 Seed 连上采样器的 Seed， 把滑块连上 Denoise， Prompt 连上提示词输入框，最后还有一个 Send to PS 等同于 Save Image 节点。打开 ComfyUI 默认工作流，双击输入 PS Strings 替换掉提示词。这里有个文生图控制尺寸的窍门， PS Image 节点可以把 PS 画布里面的图像传到 ComfyUI 里。
我们接一个 get image size 节点，然后把宽和高连接到 empty latent image 的宽和高，最后接一个 send to ps 替换掉 save image， 这样一个工作流就变成了 ps 的插件了。输入提示词做个测试，点击运行后可以看到 ConfUI 里面开始了跑图，图像也正确的发送到 PS 里面了。千万别忘记了把 PS Seed 也连接到采样器上，点击这个循环的小图标就表示开启了随机种子，每一次生成的图都不一样。关闭随机种子就是固定种子，可以在测图时节约时间和算力。右边这串数字就是固定替换种子的意思。我们把导入图片、提示词、种子这三个参数移动到左边，然后右边的其他节点鼠标左边按着不动全部框选， Ctrl 加 G 进行打组，填入你自己想修改的名字，这样一个功能就做好了。再次框选整个组， Ctrl 加 C 复制，然后 Ctrl 加 Shift 加 V 粘贴，就可以带着左边的连线进行复制了，提升效率。上面工作流名字改成文生图 SD1.5， 下面进行图生图功能的演示，增加一个 VN Code，把导入的图像连接到 Pixels VAE 也连好，下面的两个节点就不需要了，删掉 Lantent 连上采样器的 Lantent PS Slider Flow 连上采样器的降噪强度，这样一个 SDXL 的图生图功能也做好了。如果有多个工作流在 PS 里面做成这种切换按钮怎么做呢？也很简单，双击调出 Group Bypasser 这个节点，这是前面提到的 ERC3 Config 节点功能，可以快速启用禁用整个组里面的节点。可以在右上角这里选择你要的功能，我最喜欢用的是 Single， 因为我希望每次运行只调用一个功能，在 PS 功能菜单里面选择功能时， ConfUI 工作流里面也会自动切换。掌握了这个方法，你就可以无限套娃，做出这样十几个或者成千上万的工作流都可以，只要你愿意。做个测试看是否生效，把玻璃屏换成木头屏，重绘幅度 0.7， 可以看到构图和原图保持一致，是生效的。数值越小越像原图，数值越大变化越大，这也是重绘时很关键的一个原理，在 PS 里面调用也很方便。如果想修改不同功能之间的上下排序，可以在工作流里面移动整个组的位置，注意看我在移动工作流位置时插件功能排序的变化。接下来演示双图工作流怎么修改，我是用的 ConfUI 官方模板里的 Context Pro 工作流，删掉所有多余的节点，用两个 PS Images 节点进行连接。为了方便辨别，我把下面这个节点名字双击修改为图二，导出节点为 send to PS 保存。在 PS 里进行测试，导入两张图，图一是 PS 当前画布显示的图像，图二是要在画布里选择的图层，所以 PS 里这个图层我做了隐藏。输入提示词 The character is sitting cross-legged on the sofa， 可以看到生成图像成功了，但是出来的景别和想的不太一样。如果我们希望把三张图融合在一起也很简单，把小狗放在左下角，女孩放在沙发的右边，写复杂的提示词，还不如 PS 移动位置更简单。我把图一的节点直接连到 Context Pro 的节点上，提示词简单改成狗子趴在地上，女孩盘腿坐在沙发上，都没有具体的方位介绍，一次就出来的非常好的结果。这种操作方式难道不比在 ConfUI 工作流里面更简单高效？和前面一样的道理，我可以把这个 Context Pro 单图双图切换工作流整理好了，分享给大家。裁剪功能也是一个很好用的功能，你甚至都不需要修改工作流，只要点亮这个裁剪图标，输入移除眼睛上的反光，几千万的超清大图就会把选区工具框选的区域发送到 Context Pro 进行处理。
而在 ComfyUI 常规的操作方法是需要用到裁剪和贴合节点组进行串联的，懂 ComfyUI 的朋友应该知道这有多么高效。有时候效果不好，可能和你的提示词没关系，比如我换成 Nano Banana 就出来的效果很好，这也是为什么上期视频里面我把几个模型都加入进来了，因为在不同的情况下各有优势，我们需要取长补短，灵活运用。本期视频所有提到的资料都会放在评论区或者老地方自取。优化版的 PS 插件原始代码已经分享在 GitHub。下期视频将分享如何把 Running Hub 的几十万个工作流 DIY 成你自己的专属 PS 插件的高阶用法。